为什么德系车爱高温、爱有积碳、爱烧机油呢？这个就是其中一个原因。德系车设计的不合理啊，它这个水箱冷气之间有个缝隙，有个几毫米一个缝隙，包括前边这也是，中冷气跟冷气之间也有个缝隙，你看没有？缝隙之后，这脏东西就进去了，看到没？常年就糊死了。大家看，这是个日系车，我们拆了个日产的，你看没有？它之间也有缝隙，有个1-2毫米一个缝隙，但是有这个缝隙，人家会找一个海绵给它堵上，在这2个缝隙之间都有2道海绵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就相对干净多了。有缝隙，这第一装配的原因，第二呢，它有缝隙之后更利于散热，更利于进气，这是对的。但是你得想办法，你别让它脏东西进去啊！脏东西进去之后，你这散热就不好了，空调管路的压力就高，压力高，空调就不制冷了，你发动机容易高温，一有高温，将来就气门柔风就过早的老化，机油会过早的碳化，你就会容易引起烧机油，容易有积碳。这也是根源所在。咱们来看另外一辆日系车啊，首先清这个非常简单，你看我们这什么都不用拆，它那个上面那个盖了这个盖板，你看没有？就这么一拿下来，这第一便于我们清理。第二呢，人家的盖板上也有一条小海绵，防止上面这缝大进去脏东西。第二呢，大家看上面这缝这么大，这是对的，这便于咱们将来好清理。但是人家侧面这个水箱冷气之间几乎没有缝，你看德系车要清一个，整个前头都在拆，这不是找不痛快了。